那我们家板车、工具车这么多呢，到底有没有可以爬楼梯的？爬楼梯轮的话，很明显是确实是可以爬楼梯。不过像这种板车，实际上到底能不能爬楼梯呢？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常见的这种7轮板车，你要上来的话，你一定是会先 K 到，然后再把它拉起来。测试我们这一台2用变形板车，其实好像你要说它能爬楼梯也是蛮牵强的。不然你把它变成2轮踏车模式，害怕东西掉落的话呢，用个弹力绳把它绑起来就 OK 了。虽然使用起来比较厚重一点，但是它整体是速球，平板也可以载重，踏车模式也可以载60公斤。